赶过来了。哦，还听一吗？啊，赶。你走，白哥来了，来，我来，你拉。到了。哇，连发。哎呀，晒干了。今天用的料啊，退冰好了。大家早，今天我们在跟阿张老板去钓那个大红鲨，昨天没有钓成功，那给大家看一下今天调的饵料。一般的饵料就是虾子，我们前一晚退冰加两盒南极虾浆。啊，可以提升那个诱饵的粘性，因为钓棚大概是10到15米之间，10米出头啦，所以粘性高一点可以帮助我们下沉。那一样诱饵粉就是选这种黑蛤粉，比较有颗粒的，颗粒多的为主，或粘性高的，它的下沉才有办法下到你要钓棚。昨天我们钓的那个鱼，后面看胃里面都有我们里面的麦片或整坨的 ASA。那就是你有下到钓棚，那主要今天还是钓鹅啊，想要钓那个大只的昂沙。这今天跟我们一起出去的钓友阿俊，阿俊的目标鱼是什么？海基母。那边有海基母吗？应该多少有了，可是这个人没有钓过。我有啦，很少啦。海基母的话，用什么饵料比较好？应该是比较腥味的都会吃的。比较腥味的，阿张有帮你准备虾肉。对，好啊，那我们希望今天可以钓海基母给我看。好，不要骗我哎。出发喽！好，要丢再跟我说。准备下锚。丢。啊？好的。哎，下好像下去了，到了。然后，要停再跟我说，要停再跟我说。怎么有点松掉的感觉？是因为你开船吗？好，这个距离。绑起来吗？你看，你有拉纸，那船就很正。阿俊还好吗？好，三圈就可以了哈。不要让你给大家看什么做钓鱼。哦，金毛打回头哦。这种船机一般还是长标钓组比较适合，因为流速快，直接下底。我用横手做3000的，那我自己习惯这种。
它这个是有改过，前面两段是细的标尾，后面有加粗，可以增加你那个识别性。那这个三钱的，我们来试试看。一来就中鱼啊！哦，龙山。啊，我们昨天干嘛啦？好不好？又是龙山，又是海基姆。手都没在洗。看你的，我的射下去没看到。奇怪，看他怎么？有啊啊，推体。什么鱼嘞？哇，好大，海基姆哦！放上，好下去了。有个大只，好大的海基姆，好，两斤啊，哇，超大只，好爽。它是比较飘，再来再来，没有人，怎么会没有人呢？金的，没有，不到一斤，漂亮的，来，好，哇，大斑头石鲈，吃鹅啊，吃到拉干去，大只，没有，快到底而已，刚才拉干。一直摇啊，就是我的大红鲨没有来而已啊，这石鲈这一班都是大班的，资优生，来吸空气，哇，华丽出水，打在嘴皮上，你看，石鲈再一批。石鲈，这只有大，大只，有多大只了？今天你就要来喽，有了，中鱼啊！来了来了，打过来了，哦哦，海鸡鸡吗？哦，会吹喽，大只喽。只鱼都在那边，只是我们水中很没有配合的
刚好。所以我倒一下，让它偶尔飘过去。我都会挡一下，就是刀挡这样。哎、欸。哦，鱼啦！石头、喔，鱼啊！哎、欸，一条石头就中了。不一样哦、喔，不一样大小哦、喔。OK， 起来。嘿嘿 ，OK 啦。OK 哦、喔。刀起来就中了。出的，大只的，大只鲈，大只鲈，在那边前面刀一下，再放就咬走了。哇，又是大只的石鲈，不开玩笑，各位观众，全部都是大只的，这么大只。一直拉杆，好舒服。一直叫，他在说蚵仔好吃。他说蚵仔好吃，哪里有卖？我带你去深牌南极虾他家，有吃不完的蚵仔，好不好？你吃蚵仔，他们吃你。各位，我们现在钓的比较累一点点了，体力下滑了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桶已经被钓满了。体力下滑，重点要是没有水了，浮起来了，那是挤不下去，挤不下去了。等一下，阿张推一点。你要这个吗？等一下哦。好，再上。好。好。有，缝要闭上啦。哦，有。等一下，哎下，好。回一下，哈喽大家，我们回到港边了。今天的咬况，因为水也蛮清的，水不算蛮清的，流也顺顺的走。那在快收前咬一波，那个在障碍物，那个傣亚石鲈好大，大的有快一斤，然后就是每杆连发，那还是没有钓到我想要的大红鲨，不过没关系。地上基本上今天用的饵料盒，这饵啊。鹅到底用了几盒啊？这全部都是鹅啊！把它全部丢进去，一下，然后船环境整理，超级多的石鲈，超级大只，整箱，这是多几公升的冰箱？二十六公升的冰箱全满。阿俊有钓到海吉姆吗？有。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海吉姆，哎、欸，真的有海吉姆，我第一次在这个钓点看到海吉姆，还是一群的，我们来待会来看一下。都很大只，蛮大的。没有，它肚子。我看这只海吉姆超大只的，但是不是我钓的，这只应该有两斤吧，超大只的，这看起来很好吃，超欠咬的。他咬鹅啊，我们咬他。今天测试的都是用那个科库，你看我们这真的是这都是今天用的，全部的空盒都是空盒，我们就是狂用。然后那个嘎肉啊咬的时候是每杆都有，连续连十拉十有吧，超多的。这里就是如果你来永安传奇的话，长标2000-3000应该是比较适合的。哦，一样幼饵粉选择有颗粒的，我们今天是用白金鲈去粉，3:1。那钩子的话，大概金鲈4号、5号、6号应该都可以啦。然后再过一点点时间会有新点，
所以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再安排来永安钓船机。好，谢谢大家今天收看《天天好谈钓鱼》，拜拜。好，有空吗？哎，那海基母多重啊？看一下，看一下。你刚哇，2.53台斤，1.4公斤海基母，哇，真的会钓呀，就钓好多海基母，这边全部都是他的海基母。目标鱼，哎，你的目标鱼好不好？我目标鱼还在海里啊。这里啊，他表弟有来，昂沙的表弟有来啊，林昌，他大哥是黄金昌。Oh, that you can be. Well, oh.